哎，辣条，辣条，我问你个问题啊，你说我跟你妈谁更爱你啊？肯定你更爱我。为什么？你问我的嘛？那是你妈问你的呢，你不能好好说嘛。俺妈可能问这问题的。我不管，你赶紧说。那我能不能先问你一个问题？什么问题啊？如果有一天我的眼睛看不见了，你会怎么办呢？我会带你上俺这边最好的医院去看。那看不好呢？看不好，我都使劲挣钱，给你上全世界最好的医院去看。那还看不好怎么办？那我就好好照顾你一辈子呗。你是我妈怎么说的吗？怎么说的？她说她会把眼睛给我。